来参与我们的这一个主题分享会，所以我们今天晚上是星期五嘛，小周末，所以就是好不好？大家就放松大家的心情，我们来一起来参与这一个主题分享会。所以今天的主题相信大家都知道嘛，是瘦身这个主题，所以不晓得大家有没有发现。瘦这个话题其实永远都是不停地围绕在我们的周围啊，永远不会过时的。不管是男人也好，女人也好，或者是现在的年轻人也好，其实都非常注重自己的一个形象啊。相信我们讲没有一个人是喜欢自己是胖的啦。所以其实肥胖呢，我们讲说既影响说一个美观。而且呢，其实它又会带来一连串的一个身体健康的一些问题呀、啊。所以有一句话讲说，其实肥胖它就好像是一块吸引疾病的一个磁铁啊。所以一旦就是患上肥胖症的话呢，其实就会很容易患上其他三四种的一个疾病的一个危险啊，就好像是说癌症啊、糖尿病啊、中风等等这一些。所以我们也不难发现，其实根据各国的一个统计啊，肥胖其实正在很快速的成为全球发达国家也好，或者是发展中国家，就是面临的一个很大的一个健康问题呀、啊。所以其实我们讲说，肥胖不单单是为我们讲个人的生活带来很多的不方便呐、啊，就好像说走路的时候啊，大腿会摩擦啦。还有说很难找衣服，这个其实是非常头痛的。还有就是说，我们去入座到那些公共交通工具的时候，其实大家也会发现说有很多的不方便，有时候也是会有气喘呐、啊，然后又飙汗，飙汗的话身体就会有一些的味道出现啊。所以种种的这一些也将间接的导致一个人失去那个信心、自信心啊。所以其实今天呢，我们就非常的荣幸能够安排到一位非常积极，然后非常专业的一个讲师呢，他将在接下来为我们分享说，肥胖的起因到底是什么，以及它会带来什么样的一个严重的一个后果，还有就是最最重要，大家最关注的一点，那我们到底要怎样又安全又有效，然后又健康的一个减肥呀？然后，那我们现在呢，好不好就？就有请李静文讲师，我们欢迎他。谢谢主持人。首先感谢系统，感谢上线。我再一次自我介绍，我姓李，名叫金文。今天非常开心可以在这里跟大家做这个分享关于这个肥胖的这个话题。大家一定有听过一句话的，叫做“一白遮三丑”。如果是一胖呢，一胖就是毁所有啊，毁掉全部东西啊，是不是？如果从外观的角度来看的话哦，肥胖。毁掉的不只是我们的外表，给人家感觉就是油油腻腻，然后吃很多的感觉，食量很大，然后赘肉很多啊，所以不敢很，其实穿着就是很大的限制啊，是不是？只能够穿包紧紧的，穿长裤，穿有袖的衣服，因为不想要给人家看一搞一搞的肉或者是赘肉这样子，走路都不敢抬头挺胸啊，都一直这样子垂头丧气的。然后走路也很喘，很辛苦，汗一直流。胖的人那个汗很容易很多汗啊。然后穿着就是刚刚讲的受到很大限制。去 shopping 哦，第一个想的问题就是不是有美不美的衣服，而是有没有我的 size 的衣服啊？是不是很自卑？是不是？然后过后就是每一天都会情不自禁的去捏肚子啊，哎呦，怎么会有这团肉啊？然后会在那边想，哇，如果有一天它消失就好了哦。尤其是现在社会哦，对这个外表的要求越来越高啊，尤其是在发展中的国家或者是迅速发展的国家，肥胖者就会受到社会的偏见，还有一些歧视等等。再来就是，如果是小孩子们的话，就会有受到排斥的这个现象。然后再来就是以健康的角度来讲的，就是其实它是对我们健康会有很严重的这个伤害啊。
体重太重会讲膝盖负担不了，走路会很痛，上楼梯会很辛苦，呼吸会很辛苦，躺着也是会很辛苦，睡觉也很辛苦，只要是做任何的活动啊，对身体来讲都是很辛苦的。就在前天，大家有没有注意到一个新闻，就是有一个中国的，他叫做泡泡龙，他是一个很出名的吃播来的，我相信大家一定有看过，他就是去店，然后他就是要就是吃那个自助餐，很疯狂的，他们可以吃很多很多。他才29岁，他的体重去到了160公斤，很出名的，他非常的敬业，他可以一个镜头不满意，他可以拍10次，拍20次，所以他是一个很有一个大好前途的一个青年。但是在前几天29岁就这样子去世了啊，他这个体重太重，然后他也一直这样子日夜颠倒，因为他们是这个网红 YouTuber， 所以他们日夜颠倒很严重，然后压力也很大，就这样子倒下了。所以今天我们一定要来了解为什么我们不能胖，为什么我们一定要瘦下来，因为瘦下来不只是好看很多，然后从此可以有一个健康的人生，整个人都会健康掉，很轻松，不会一直喘，喘到你会问自己怎么肥到这样辛苦，然后我们也从此可以有一个苗条的身材，然后可以最重要是可以漂亮，可以自信，穿什么衣服，什么漂亮的衣服随便穿，然后最重要就是让我们身体更加健康哦。在这里跟大家强调的就是一定要健康的瘦下来，然后再来就是肥胖的人一定会有的三高，其中一个，有些人是有其中一个，有些人是三个都有，而且是很年轻就有了，千万不要以为这三高是老人家有的，是中年人有的，不是，现在年轻人也一样有这三高。我们瘦下来就是为了要甩掉这三高，远离这个三高啊。所以想要健康其实很简单，就是一定要瘦下来。所以减肥其实是很痛苦，但是它的痛苦是一时的，但是肥哦，它这个痛苦它是一辈子的。这样我们来看一下一些数据啊，根据世界卫生组织 WHO 2012年的报告，他讲全球有4000多万5岁以下的儿童超重和肥胖。你看5岁以下，5岁是多么快乐的一个年纪，才刚上幼儿园已经是肥到很辛苦了，而且是很多耶，4000多万。然后2013年有21亿的人啊有这个肥胖跟超重，就是不管是什么年龄啊，全世界就有21亿的人，你看100%的人口有38%的人是肥胖跟超重的，而且这个数据是每一年在增加的嘞，是不是？那小孩子我觉得是跟他们的生活环境啊，还有就是成长环境很大关系，因为太喜欢吃什么，不爱吃菜，然后太喜欢吃快餐，然后很少运动，然后户外活动真的是太少了，然后更多的时间是在看戏，还是看 YouTube， 还是打 game 等等啊，现在的小孩子就是处于这种的生活状态。然后再来另外一个数据，就是美国瑟兰大学的研究人员估计在2030年多一个9年，全球超重和肥胖的人口会达到33亿，哇，更加多了耶，多非常多。所以肥胖已经是正在迅速成为我们全球发达国家和发展中国家面临的巨大健康问题，哇，这个数据真是太可怕了。肥胖这个问题已经是严重影响了我们人类的健康，所以科学家发现哦，肥胖不只是会给我们身体的免疫系统 很衰弱、啊、所以尤其是在这个疫情期间，肥的人就是他的那个感染风险会提高很多，因为他免疫系统很弱，他的这个对抗感染能力也非常弱，所以的话他的死亡率会比我们正常人高出很多倍。这样我们来看一下为什么我们千万不要肥啊，因为有很大的危机，有很大的风险。我们来看一下高出常人48%的这个死于心血管风险，哇，48%耶，很高耶，
我们普通瘦的人就是会低一点，可是如果是胖的人就会高 40% 出来，所以肥胖已经是造成冠心病的主要危险因素。冠心病它会导致什么？心脏病，它就会提高我们血液的这个胆固醇和三酸甘油脂水平，所以如果有胆固醇的人还有三酸甘油脂的人就要很小心，一定要瘦下来，一定要减肥了哦。还有就是它会降低我们的好的胆固醇，然后也会降低心脏病和中风的风险也是有关的，而且还会导致我们的血压上升，血压高跟肥胖你看也是有风险，其实三高就是跟肥胖有关系。然后再来它就是高于常人68天罹患这个糖尿病、肾脏疾病跟这个肝脏疾病的风险，洗肾也是肾脏疾病，然后到最后一步就是洗肾了，然后肝脏疾病很多人肝衰竭，然后或者是肝脏任何的疾病，肝脂肪都是肥胖造成的。还有就是糖尿病，现在很多年轻人也是慢慢血糖超标，然后就要被医生警告要管一下控制一下。其实讲下来哟，不只是做一些跑步这些运动，最重要是要做重力的运动啊，举重这些啊，一定要想尽办法让自己瘦下来，才能够降低这些疾病。再来就是高于常人18天的这个致命癌症的风险啊，哇，癌症哎，超重的人跟肥胖的人就是很容易有这个癌症啊，比如子宫内膜癌、乳癌跟结肠癌，就是大肠癌，它是最主要的一个原因，就是肥胖。所以有这些癌症的人要看好自己，是不是要注意一下自己是不是超重了？它会提高这个癌症的风险很高。然后再来就是它会高于常人28天的这个死于呼吸系统相关的这个疾病的风险，罹患肺部衰竭的风险，哇，这个也是很严重哎。我们呼吸困难是不是因为他已经很辛苦了，所以他跟这个呼吸系统相关的疾病也是有关系。然后他会高于常人37%的哮喘风险，所以如果是小孩子从小到大有这个哮喘，我觉得也是一定要瘦下来，不然的话就是一直这样子这样子从小到大一直这样子延续下去的问题，然后带给下一代也是非常的不好。其实不只是这些，还有什么？还有阿兹海默症，就是老年痴呆症的这个风险也是提高很多。还有就是中风、过敏这些等等啊，过敏，尤其是肥胖的人，过敏的那个风险会很高，尤其是小孩子。肥胖儿童患有过敏的这个几率是高过普通儿童26%，所以小孩子也是一样，不能够肥肥胖胖啊，肥肥胖胖，你看也是一样，有很多疾病找上门来。刚刚有讲到，过重太重，那个膝盖会受不了。那我们现在就看一下为什么，因为它会导致我们的那个骨关节发炎，其实它就是因为我们肥胖造成的，肥胖跟骨关节炎有关。关节就发炎了咯，然后它也因为它承受着很大的重量，然后增加在那个膝盖关节跟腰部的压力，然后它一直磨损我们的关节跟腰部的软骨，进而导致我们的骨关节发炎，所以一定要瘦下来。这些就是这些全部啊，就在跟我们讲危险啊，什么我们一定不能够肥起来。所以接下来我们就看一下下一个 slide 啊。所以我们一定要瘦下来，因为肥胖不只是让我们承受疾病的折磨，刚刚讲到的这些三高就好了，已经是让我们生不如死了。然后再来就是自信心受创，就是刚刚讲到，因为社会对现在的外越高标准啊，也会受到歧视啊，受到排斥等等啊，所以我们的自信心一直在受创。然后还有就是面对我们身体的疼痛，你看关节痛就好了，脚痛一个问题就已经是够了。如果是一般同事约我们去爬山，哦，不可以，我脚痛，这个不是我们老人家才会讲的脚痛的问题吗？那你知道是我们20岁就开始讲
讲到去50多岁、60多岁的问题，所以我们一定要趁年轻解决掉这个问题。嗯，这样子我们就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你想不想要健康瘦身，甩掉三高，拥有健康人生，拥有苗条的身材，拥有漂亮的自信，这些都很想哎，是不是？肥肥的人就会很明白了，一定要有的东西，终身女人终身的事业是什么？瘦身。现在不是了哦，男人也一样，不要有大肚腩，也是一定要瘦下来。这样子我们了解了这个这样子我们要怎样去做到呢？因为我们已经了解到这些肥胖的危机了，我们就是要通过预防。我们要怎样预防呢？我们来了解一个预防医学，也就是营养免疫学。到底什么是营养免疫学？其实营养免疫学是通过让我们知道如何通过正确的营养来滋养我们的免疫系统。这样子我们来了解什么是免疫系统。其实免疫系统就是分布在我们身体很多个器官，比如扁桃体、淋巴结、胸腺、脾脏、骨髓、盲肠，甚至盲肠等等，它是我们身体很多个器官所组成的这个免疫系统。它是全世界最好的医生，因为它专门就是保护我们人体来预防各种各样的疾病。因为免疫学家研究哦，98%以上的疾病都跟我们的免疫系统有关系。这样我们来了解一下，到底健全的免疫系统、健康的免疫系统它会发挥什么功能呢？其实它就是会发挥这三大功能，也就是抵抗、清除、修补。抵抗什么？抵抗细菌、病毒，尤其是现在疫情期间。然后还有什么？我们才知道疫情，我们才知道哇，抵抗力是有多么的重要。还有就是抵抗癌细胞，清除我们体内的毒素、杂质等等。还有就是修补我们身体体内受损的细胞、组织，跟器官等等。这三个都是缺一不可啊，都非常重要。这样我们就深入来了解第一大功能，也就是抵抗功能，尤其在这个疫情期间最重要的一个抵抗细菌病毒。那这个圆圆大大颗的就是我们身体的 B 细胞，而旁边小小粒，它身边小小粒的小白球哦，就是它所产生出来的抗体。我们人一生当中哦，这个 B 细胞它能够产生10亿以上不同种类的抗体耶。而市面上哦，有一个就是专门模仿我们身体的抗体所研发出来的，也就是抗生素。但是它只有300多种，我们身体的抗体有10亿种以上不同种类，而且我们身体的这个抗体还有记忆功能，只要它只要它抵抗过的细菌病毒啊，毁灭过的细菌病毒它都会记得，当有同样的细菌病毒再次进到我们身体里面来的时候，它马上就可以毁灭它们的。但是我们都知道市面上的抗生素它是会讲吃多会产生耐药性，而且会有副作用，所以我觉得我们的身体的这个最好的医生，这个 B 细胞，这个抵抗细胞抗体，它才是最好的。再来就是这个自然杀手细胞，为什么它这么重要呢？因为它我们人哦，免疫学专家研究，我们人每一分钟都会产生一颗癌细胞。这样为什么有一些人会有癌症，有一些人不会？其实最主要就是这个自然杀手细胞它到底是强还是弱。所以今天我们要避免掉这个癌症发生在我们身上，我们一定要很好的去滋养，去确保它是健健康康，是很强大的。而图片这个大大颗的就是我们人见人怕的癌细胞啊，是不是？然后这个自然杀手细胞哦，它非常的聪明啊，然后它也很厉害，因为这个癌细胞很狡猾，它会一直病来病去，然后它会变形会移位啊，这个自然杀手细胞就一直会追踪它，也是会跟着它一起变形一起移位，然后就把它攻打至这个癌细胞纤维状，它就是死掉了，也就是最后一张图片了。然后过后它就会通过第二大功能，也就是清除功能，把我们清除掉，就是这个清除细胞巨噬细胞。这个长长的这个就是
它有很多常常触手的就是我们的巨噬细胞咯，然后旁边这些它勾着的东西就是我们体内的垃圾毒素，或者我们吃进去的味精、色素、防腐剂等等啊，它就会勾着它们一直在我们身体里面去巡逻，它就是免疫学家所讲的垃圾车啊，人体的垃圾车。然后它就是通过第二张图，它勾着了过后，它就会吞食进去，吞进去它的肚子。当它饱和了过后，它就会张，然后它就会通过我们的大小号啊、PT 啊、痰啊给排出体外。然后再来，我们认识下一个，也就是吞食细胞。我们来看一下吞食细胞。这个吞食细胞它是在我们的血管里面运作的。血管，我们都知道我们全身上下都是血管，而且血管很幼很细，所以它是以蠕动的方式在血管里面运作的。然后它看到我们血管里面有这个退化的细胞、老化的细胞，还有三酸甘油脂啊、垃圾毒素等等啊，它都会蠕动向前，然后把它们给吞食掉。然后当它饱和了过后，也是一样通过我们的大小号啊、PT 啊、眼屎啊，然后给排出体外，来确保我们的那个血管是很健康、很干净、很健康、很干净的。然后再来就是这就是关于到我们的脂肪，为什么有一些人胖胖，有一些人很瘦，其实就是。关键就在于这个吞食细胞，它专门就是把我们吞食掉我们身体多余的脂肪。所以有一些人如果是太瘦的话想要胖一点，还是太肥想要瘦一点，最关键就是这个吞食细胞它一定要正常的运作，它不要太过 over 运作，也不要太懒散没有在运作。所以今天我们要滋养的就是这个吞食细胞，来恢复我们的身材。然后这个第三大功能就是这个修补功能。这样子的话，这样子我们来看啊，到底有什么正确的减肥方法？大家有想过吗？其实市面上有非常多减肥方法，但是今天我们只讲最健康，因为主持人讲最健康、最安全、最有效的方法，其实就是通过计算卡路里。我们每一天、每一餐都要去认真的计算卡路里，为什么？因为我们世界上有两种痛苦咯，一种就是自律的痛苦，一种就是后悔的痛苦。一个就是你飙吃，你很自律，你飙吃 ，OK， 你就是瘦下来了，这就是自律的痛苦。飙吃是很痛苦，但是你瘦下来了很开心。然后另外一种痛苦就是后悔的痛苦咯，就是你吃你没有理，吃过后你肥了，其实这个就是后悔的痛苦。所以今天我们一定要认真来计算卡路里。其实我们每一天每一个人，你看男人他是需要2000卡路里，2000卡路里吃下去你就一直保持哦，保持你现在原本的身材。男生如果你现在就是80公斤，你吃两，你每一天吃2000这个卡路里就是维持80公斤。女生的话就是1800卡路里，每一天只可以吃1800卡路里，就是维持原本的身材。如果你现在是60公斤，你每一天吃1800卡路里，不瘦不肥，维持原本的状态。如果你想要每一个星期减1kg， 男人的话一天只可以1000卡路里。如果今天而且是7天啊，因为一个星期有7天，7天只可以吃1000卡路里。如果今天哦，我跟我同事出去吃好料，吃烧烤，哇，吃肥了一点点，超过一点点啊，超过 那一千要怎样办？就是靠运动来消耗掉今天吃多的1000卡路里，不然的话这个星期是达不到标，是瘦不到1公斤的。女孩子一天只可以800卡路里，如果超标超过多少就要运动减掉多少。今天如果我超过200，那200我就要运动减下来。所以真的是要很认真去计算卡路里，不能够超过，一超过就要去运动减下来。这样我们来看一下吃东西的卡路里到底是要讲计算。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豪华早餐 Big Breakfast， 很像 McDonald 哦，你看它它的那个卡路里就是有1090卡路里，哇，真的是很高很高耶。男人 一天只可以1000，已经是超过90了，所以那90也是要做运动。可是这个只是早餐，我们午餐还没有吃，晚餐还没有吃，是不是？你看它下面有写
如果你吃下去了过后要走几久？要走24,222步才能够把这1000多的卡路里给减下来耶。然后再来就是McDonald's 薯条大份了，其实它大份也是 不会很大，就是普通，但是它的卡路里已经是500了。我们一天女生的卡路里要瘦 1kg 的话只可以800，吃了这个薯条下去又不饱，然后已经是800卡路里了。这样我们来看一下他每一天要走10,000多步才能够减到这个500卡路里。嗯，这样我们接下来看下一张，就两块炸鸡的这个套餐 KFC， 它的卡路里就是1590卡路里哦，1500已经是高出很多了，已经是要想尽办法来想想减了。所以你看小小份它的卡路里也是很惊人，尤其是油炸的东西，油炸的东西卡路里非常高，所以想要瘦身的人千万要少吃这个油炸的食物。然后这个披萨它是3280，如果你除下看有多少片可能会很少啊，但是你最好只是吃一口，不能够吃这么大片。然后再来下一面就是这个汉堡包，汉堡包它的那个卡路里是337到496卡路里，哇，也是要看耶，可能有一些人加两层肉、三层肉、两粒蛋、三粒蛋，所以这卡路里也会因为这个汉堡包的分量而改变。然后还有就是炒这个海鲜意面也是很恐怖耶，没有想到煮炒也是这么恐怖，它竟然是有1000卡路里，已经是完全超标了。这样我们来看一下下一张，我们最常见的食物卡路里，比如纳西勒麦，纳西勒麦这个是应该是没有这个仁当鸡，因为仁当鸡在下面，所以只是饭跟三巴还有黄瓜，它就已经494卡路里了。再来炒粿条，我们午餐也是会吃到的，510卡路里，很高哦。然后你看这个仁当鸡，它原本是跟纳西勒麦在一起的，所以它还是分开比较好，因为它加在一起很恐怖，一个仁当鸡就已经342卡路里了。炒萝卜糕一份493卡路里，哇，也是很恐怖耶。然后还有就是一些 pancake 啊，这个也是 big breakfast 的其中一个，也是1000多卡路里。还有鸡饭，鸡饭也是很恐怖，600多卡路里，哇，其实想要减肥真的很难的，因为我们选择很少，然后吃来吃去的东西都是卡路里很高的东西。这样有没有卡路里低的食物呢？我们来看一下下一张，其实是有的。你看绿茶，绿茶很多人吃日本餐会喝的，其实它才2卡路里，所以是很低的，而且是200ml 就是一大杯才2卡路里。然后还有就是豆奶，但是 不能够放糖啊，豆奶才40卡路里，也是很低的。早餐可以喝下豆奶，因为豆奶卡路里很低。然后水煮一些菜 100g 是25卡路里，100g 很轻，菜都是很轻，如果我们煮大盘一点可能才100多卡路里。然后豆腐一片才75卡路里，苹果一粒是60卡路里，香蕉一粒80卡路里，也是要看糖分，糖分越高卡路里就会越高。这样我们来看一下下一张，我们都知道小孩子肥胖的问题很严重，所以也是一个很令父母亲头痛的问题。因为什么？小孩子不吃菜，不吃菜会讲很容易缺乏一些维他命啊，还是缺乏一些钙质啊、铁质，长高的一些营养啊，让他们快高长大的一些营养啊，所以缺乏营养就会让他们很容易生病，身体比较弱，然后很多小孩子有便秘的问题，这个也是很常见啊。不只是肥胖问题，然后又会导致便秘问题，又会导致很容易生病，其实它是一连串下来的问题，只要是它一肥起来它就是很多问题，所以很容易导致肥胖。所以家长们都是用骗的方式啊，然后或者是煮到他看不到的方式来去骗他吃菜，骗他吃水果，也是很痛苦的。然后再来我们看一下下一张，老人家肥胖问题也是很严重。肥胖问题第一个就是他脚痛了，走一步就痛，所以很多老人家不能够去旅行，不能够出远门了，就是因为每天讲脚痛，所以一定要瘦下来。
其实可能是从年轻累积下来到老啊这个问题，然后再来关节疼痛，寸步难行，看了都很心痛，真的，这是真的。然后他的骨骼长期摩擦就会破损，然后骨骼与骨骼之间一直互相磨损破坏，导致他的关节疼痛、肿胀、发炎，严重起来根本就是无法走动，还要是坐轮椅，很难很难的，又怕他跌倒，是不是？然后他上厕所这些都很担心。然后再来就是下一面就是这个女人为什么一定要瘦下来？其实不只是为了身形啊，更重要是为了健康，为了家庭。因为肥胖会导致很多疾病，尤其是癌症，刚刚有讲的就是这是子宫癌，还有就是这个乳癌等等啊，也是女人最常见的一个问题。然后这个美丽苗条的身材哦，如果是身材好就会美美的，然后也会更加自信，妈妈就会更加开心。一个妈妈在家里面的那个位置很重要，所以妈妈乐观开心，整间家才会有笑容啊。如果妈妈一直骂人，心情不好的话，整间家的人都不开心。所以要有一个好身材的女人，让人赏心悦目。嗯，然后现代女性都是以瘦为美，跟上新时代。对，每个妈妈现在都追求逆龄啊还是冻龄啊，其实身材就是一个很大的问题，不只是一看下去一张脸年不年轻，更重要是看下去你的身材好不好啊。嗯，所以这是一个很竞争的这个社会。然后再来我们来看一下男人，男人也很需要这个高蛋白质跟纤维的营养，因为很多男人都顶着一个很大的肚腩都有肥胖的问题，而且男人他是一家之主，他工作压力很大，所以他的脑一直在想东西，一直在想东西，他精神压力非常大，而且有时候应酬，有时候要应酬他就会讲吃一些高脂肪的东西，在外面就是只吃肉类吃得饱就可以了，但是健不健康就不知道，然后很忙就会随便吃，随便吃就会每天吃一样的东西，还是每天吃油的东西，还是大鱼大肉啊，然后煎炸油腻的东西来填饱肚子。然后再来男人最大的问题就是没有运动，缺乏运动开始有肚腩的出现，而且就会很多男人会面对这个三高的问题，胆固醇高、血压高跟血糖高，然后慢慢这样子一年复一年吃的药物就会越来越多，然后每一年看身体检查都是不合格不标准啊，都是会，然后老婆又很担心，然后这个罹患癌症的风险也会提高很多。这样到底要怎样解决这些问题呢？你看小孩子问题、老人家问题、男人问题、女人问题，我们来看一下，其实他们都有一个共同点，其实他们需要的就是营养。他们需要的是什么样的营养？我们来看一下下一面，就是高蛋白质。高蛋白质这里讲的不是动物性蛋白质，这里讲的是植物性蛋白质，比如大豆。大豆因为它有很高含量的蛋白质，还有植物营养素、钙质、叶酸、还纤维、维生素、抗氧化剂等等，很多讲都讲不完。大豆它就是一个黄宝石，它非常有益，对人也很有益。然后再来，它很低卡路里，然后它脂肪也很低，然后它吃下去哦，喝豆奶哦，喝大豆的东西，吃豆大豆哦，很容易让我们有保持这个饱足感啊，可以让我们少吃一些东西，然后可以维持我们的体态，维持我们的身材，控制体重。很多人不知道大豆其实可以帮助我们控制体重，然后它可以增加肌肉的占比，然后有助于这个消耗热量，就是肌肉要想要练漂亮的人啊，就是可以摄取这个大豆蛋白质。然后再来就是它安全有效，它是很安全很有效的这个减肥瘦身的这个食物，这个营养。然后再来这个是第一个，第二个是什么？其实第二个就是纤维。这四大种类，这四大群体哦，你看小孩子有便秘，老人家也很容易便秘，男人女人也一样有便秘的问题，所以便秘问题也是会导致肥胖，所以就是很需要这个纤维。这个纤维因为我们要吃就吃最高含量的纤维，就是羊车前子哦，什么都不够它来，因为它是最高的，
它每 100g 哦就有 78g 的这个纤维含量，而且它有分两种，一种是水溶性，一种是非水溶性纤维。所以的我们吃下去这个洋车前子哦，它可以增加我们的饱足感，来控制我们的食欲，不会给我们吃太多。如果是我们早餐吃了，我们午餐就会吃少，然后还可以帮助我们清除我们肠胃的毒素。现在最大的问题是什么？大肠癌是现在最大的问题，所以我们一定要吃高纤维的东西来保持我们肠胃的健康。然后它可以减轻肝脏的负担，很多人尤其是熬夜还是有应酬喝酒，就是要减轻这个肝脏的负担，让肝脏健康。为什么？肝脏一健康了，皮肤才会健康。如果今天你的皮肤很多痘痘还是不漂亮的话，你就要检视自己的肠胃好不好，自己的肝脏好不好。所以想要皮肤好，肝脏一定要好，皮肤一定要好。然后再来，它可以平衡胆固醇还有血糖，这非常有效。如果是有高胆固醇高血糖的人，就是要多吃这个高纤维的这个洋车前子来平衡，不会让它太高，高到要吃药，高到要打针，我们不要走到那一步。所以就是要从预防做起，来预防糖尿病跟大肠癌。还有就是它是安全又有效又很健康的这个减肥跟瘦身的这个方法，这个营养，所以人人都是很需要这两个的。我们来看一下下一章，结合了这两大营养的就是这个巧力，它里面就是刚刚有讲到的大豆跟洋车前子，还有十多种的蔬菜水果，我这里就不一一讲明了。为什么人人都需要这个巧力？因为它的蛋白质刚刚有讲了，可以防止三高，然后它可以稳定血糖，它是一个完整的代餐。还有就是它可以预防骨质疏松症，尤其是女人，很多女人会以为还是一些牛奶啊，给孩子吃多点牛奶啊，喝多点牛奶，其实不能，它会增加这个骨质疏松症的风险。所以要从这个植物性蛋白质，也就是大豆中摄取，来预防这个骨质疏松症，然后可以控制癌症，就是可以预防癌症。然后还有就是体重过高的人，还是想要正确瘦下来的人，燃烧脂肪的人，都是非常适合这个巧力。然后再来就是它的纤维，因为它的纤维可以保护我们的肠胃，可以防止这个肠胃吸收脂肪胆固醇。哇，这个我们女人很喜欢，因为要瘦下来，不要给我们的肠胃吸收到这些脂肪胆固醇，男人也是很需要，来才可以控制到体重，控制到血糖。还有就是它的不可溶性纤维，它就是可以排毒，很像一把扫把这样，把我们体内的那些垃圾毒素扫出体外，才可以解决便秘问题，预防大肠癌。而且最重要就是这个巧力哦，它一包36克，很大包，我忘记给你们看一下有几大包。它一包36克才153卡路里，讲的就是这个焦糖香蕉，它是153卡路里，如果是原味的话，它是147卡路里，所以它是人人都非常适合，小孩子、男人、女人、老人家，少讲一个，孕妇也非常适合，因为孕妇非常需要叶酸，还有铁质、钙质等等，然后他们也很容易饿的次数很频繁，一直在饿，然后又想要吃很健康的东西，我觉得巧力是最佳的选择，因为它低卡路里又高营养。所以今天大家都知道我们这么不可以胖起来了，我们也了解到肥胖的危机，因为会导致很多很多的疾病找上我们。然后再来，我们也了解到正确的减肥方法就是要跟卡路里斤斤计较，还有就是我们也了解到营养免疫学怎样去真正的预防到各种各样的疾病。所以今天我的分享就到这里，谢谢大家。我们非常感谢静文讲师的一个分享哈。刚才听了静文讲师的一个分享呢，那一些他所举的例子啊，高卡的食物其实都是我的最爱，其实相信说也是很多人的一个最爱啊。但是刚才又听了他讲哦，你要自律的痛苦，还是你要后悔的痛苦，所以这个就由我们自己去做选择了，对吗？
所以透过静文讲师的一个详细解说呢，我们也了解到说，原来我们体内有一个细胞，有一种细胞呢，它能够帮助我们吞噬脂肪。所以只要我们懂得怎么去滋养它，比如说刚刚有讲到的大豆啊、洋车前子啊，还有各种各类的那些蔬菜水果，其实这一些的话都能够代替掉我们所摄取的那些高卡一个食物啊。所以再来我也想到说，不晓得大家有没有发现，我们每一次在拍照的时候，还是说我们在自拍的时候，大家会去做什么动作？我们都会选角度，对吗？选看说，哎，哪一个方向我拍了会比较美、比较瘦的。但是当我们成功瘦身下来的话，其实我们不管在哪个角度拍呀、啊，其实我们都是美美的，对不对？所以再来呢，其实静文讲师也是有分享到嘛，如果我们要成功瘦身，我们要健康瘦身的话，最重要呢，我们就是要管住我们的嘴。然后就是说，当然我们也是要透过一些的运动，因为如果我们是没有透过运动的话呢，因为随着年龄的一个增长啊，其实我们身体的一个新陈代谢都会缓慢掉，所以呢，我们必须要去运动。再来，到底有没有一个成功瘦身的例子呢？就是透过